在深达30余米、周围漆黑一片的沉船中等待救援，没有水和食物的情况下，竟然存活了3天，并奇迹生还。2013年，尼日利亚海岸一艘拖船因风暴倾覆沉没，所有人都以为船员无人生还。然而在船舱的一角，哈里森身处的小气穴没有被海水完全淹没，仍旧可以正常呼吸，但身体却泡在冰冷的海水中。于是他鼓起勇气游出去，找来更多的东西把自己垫高。就这样，哈里森在没有食物和水，只有1瓶捡来的可乐的情况下，硬挺了3天。就在哈里森感觉精疲力尽的时候，他看到了水里微弱的光线，那是救援队来打捞尸体的。于是哈里森奋力向救援队游去。当时救援队尽管感到不可思议，但还是下意识抓住了哈里森的手。在深海中待了60个小时的哈里森终于获救。很神奇的是，之后哈里森并克服了内心的恐惧。2015年，他选择考下专业潜水证，成为一名商业潜水员，以此告别过去。巧合的是，为他颁发结业证书的人正是当年营救他的潜水员。他也转型成为一名在海底50米以下从事安装、维修作业的深海潜水员，主动克服心魔，战胜常人难以想象的恐惧，选择主动重启人生。祝这位勇敢的人类一切顺利。